助理骑机车赶紧将马文军的身份证早来交予伊，随后伫红色陪同下进入投票所，投下家己新鲜一票。立委候选人马文军一透早赶往投票所投票，无想到竟然袂记哩扎身份证，差一寡都无法度投家己一票。伫选举期间，非常非常的无闲，每天的行程从早到晚，所以甲些身份证啊拢交予咱的工作人员啊，伫选举过程吼，不管去登记也好啊，真侪真侪拢需要身份证，所以早起临时找无。还好及时送达。镜头换来甲玻璃顶一行李的投票所，以往这个投票所受到大家注意，主要是中台陕西所有成长拢是伫遮投票，但即摆投票却无出现成长百姓人量投票情况，只看到车辆分配在成长来投票，而且是分配投票，一两个人投好，再阁换其他的人落车来投票。真正常啦。阿哪个？有，一直投票都大家嘛正常啦。凤林国中投票所，91岁阿妈坐着轮椅嘛，要来投票。因为我们热爱我们的国家，所以我们要参与这个活动。哎，对，所以我婆婆也是很热心哦。阿妈，你几岁？91。91咯。嗯。安尼投票辛苦哦。没啊。没哈。嗯。哦。有选有投予你理想的人选无？有啊。我看你都唔免来买哩。这位阿妈高龄106岁，嘛无愿意放弃家己新鲜的一票，又家属陪同，嘛前往投票所投票。哦，阿妈真敢！今天要选啥？选啥？你知影无？选总统啊！哦，选总统哈！啊，你有投予你的理想人选无？有啊。有哈。因为伊啊哈，特别拢参与啊，嘿，特别拢参与。较济岁啊，来安尼投票辛苦。阿伯啦，一两百件呀，麻烦你长啊。整体来讲，今投票情况相当顺利，过程嘛真平和，并无发生重大投票争议事件。记者王兆成采访报道。